哎呀，你呢，主要是什么呢？没有人管你的哈，林采。要是有人管你的话，比如说我是老板的话，你想玩手机，我扣你工资，我跟你讲，你再玩手机，我把你开除了。啊，对，弹中的位置，对，弹中的位置。对啊，就是太闲了。右脚踝疼是什么原因？小尼是谁呀、右脚踝疼痛的话，哎呀，你这个不是谁？呃，小尼是灵光，灵光是谁？又忘了。至善至美啊，石家庄那个是吧？小尼是不是石家庄的？小尼是孩子的，就是你女儿是吧？你说你也不说清楚了啊，整天跟我绕弯儿。崔小芳啊，这个东西的话，你说你可以加我微信，然后微信上把她照片发给我，读读她心，我大概就知道了啊。右脚踝疼需要忏悔什么？是你女儿是吧？问问你女儿她不喜欢谁啊？然后呢，就知道怎么忏悔了。对不起，因为看星象要当面，所以你现在头顶有哪些星我也不知道呀。95年的大姑娘呢，也是25岁的哦，啊，还是青春期啊。小妮啊，磕头认错完了之后，告诉我脚踝疼不疼啊？啊，有点累啊，有点累，主要是坐姿不太准确啊。直播的时候也没法活动身体哈。人最可悲的是什么？是成为自己瞧不起的人啊！你已经成为了。现在的青春期啊，都延后了啊。青春期什么叫青春期啊？就是不懂事的时候啊。你现在的话，25岁都不懂事呢，是吧？你让他生个孩，你让邻居生个孩子是吧？生两个孩子是吧？整天要照顾孩子试试，很快就成熟了。哎呀，这一下子多少个人呢？哎呀，基本上每个月初一左右我会头疼呕吐，怎么办呢？小河流水啊，小河流水。你心中对一个人的评价是无语啊，然后呢，这个不予理会，呃，什么玩意儿啊，就是类似这样的评价。你是因为这个人对这个人的评价，所以呢，导致的头疼，不可理喻啊。
哎呀，从来没干过这个事儿啊，也不懂。用户9805，不知道你是谁，所以我没法给你看。官员想问问自己的军脉哪3个？这里就别问军脉了，军脉你微信上问吧啊，军脉查个军脉费老劲了啊。不是学我的动作，你想想，你心中对谁说无语，不予理会啊，懒得理啊，对谁有这么大意见？我是活动活动身体。哎呀，我也成为主播了啊，我也沦为主播。呵呵。哎，我去走走哈。秀芳大姐啊，秀芳的话，我还不知道你大我大呢啊，咱俩不一定谁大呢啊，也许你是我妹妹呢。啊，张秀芳大姑姐。哦，不是张秀芳，张秀芳我认识，大姑姐我就不认识了，也许见过面吧，但是呢，我不太记得啊。你看看，这就是好事儿啊！所以呢，一定要认可、肯定、赞美、传送。这个8个字啊，这4个词啊，是我们格局上衣的心水啊，心水呀、不得了啊！你肯定问我事儿了啊，但是呢，我只是记不得你现在你是谁了。9点钟哈结束哈，9点钟结束。那个还有7分钟，大家有问题的话呢，可以抓紧时间提问啊。然后9点钟我就下课了啊。9点钟的时候提醒我一下哈。好多了吧？这就对了啊。这个我们上一看病啊，这个是磕完头，基本上就好多了啊。我天呐，梦里见夏天的风是谁呀？邀请我梦里见。怎么能让别人改掉贪玩的习惯？打，贪玩的话就只有打啊，没有别的办法。咳嗽的原因就是争辩啊，挑毛病争辩。我大概就是百科全书的啊。好的问题你们没有提问，所以呢，我也没法回答。9点钟我下去哈。脑袋别的地方都还可以，就是这个颈椎啊有点受不了，还有2分钟啊。手机有支架，脑袋还能有支架吗？甲亢，甲亢一般很难好的啊。这个一般来说的话都是生闷气得的。你让他对生闷气什么原因呢？就是对某人有意见啊。你要对某人没有意见的话，这个很难的啊，因为这个人呢都有自己的固定的脾气秉性啊。
哎呀，你又真知道了啊，下次又犯了。头顶左边痛的话是跟男性长辈生气来的啊。牙疼的话主要是什么呢？牙疼主要是这个跟这个呃跟你父亲生气来的啊，跟你父亲搞别扭啊、生气啊来的啊。怎么戒烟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戒烟呢，就不抽就完了嘛。这个怎么戒烟的话，我曾经帮这个美乐啊，她老公戒烟的啊。这个美乐呢，这个我们使了点小计策啊，就把她老公戒烟成功了啊。因为当时美乐找我说，哎呀，上医啊，怎么能让我老公戒烟成功啊？我老公戒烟好几次都复吸了啊。我说这个好办，我说呢，我给你编一句话。啊，到了那个时候，你就给你老公讲，然后他就戒烟成功了，果然出现的那个场景，然后呢，这个她就跟她老公讲的那句话，然后呢，她老公就戒烟成功了。啊，你说你怎么戒烟成功的话，我真不知道啊，因为我跟你也不熟，我也没法说在那适当的时候给你讲那句话，是吧？血脂高少发火，少发火哈，然后血脂就好了。好的，时间到了，大家我下线了。呃明天晚上可以直播啊，就是直播的时候，这个我到时候会在那个微信朋友圈里公布的啊，到时候大家可以那个来参与啊。好了，大家晚安。好的好的，你们该去干嘛干嘛吧，大家晚安。不客气，我也要出去兜兜风。大家下线吧。小时榜是12277名啊，有这么多人在直播呀。咱们才是12277名。夏天的风是谁呀？哎呀，说我老样子。不播了，不播了啊，不播了啊。没什么好播的了。大家想想有啥问题，明天可以提问我啊，不要让我入定，入定的话就慢了啊。我走了，我走了，我走了。哎呀呀！